戴资颖防住了，反手还给了王世贤一个极限的勾对角，这简直是神之一手。在落后的情况下依旧没有放弃，敢拼敢打，在不懈的努力中完成了这场不可思议的逆转。这是2013年世界羽联总决赛的半决赛，也是小戴首次参加的年终总决赛。小戴在小组赛中战胜安喜莹的教练程池炫，来到半决赛与有着全胜之姿的王世贤争夺进入决赛的名额，在逆境之中强行拼出一条晋级之路，完成生涯的首次巨大逆转。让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当时的精彩。在第一局的失利后，小戴在第二局的开始就受到了王世贤的强力打击，但在小戴的稳扎稳打和精湛的球技中逐渐将比分差距缩小。这时候的王世贤是排在世界第二，对于不久前才突破到世界第七的小戴来说，这场比赛是有着非常大的挑战。不管是阅历还是心态，当时的王世贤绝对是世界顶尖水平，但小戴依旧认真地打着每一个球，将自己的风格逐渐发挥出来。虽然在上半局一直都是落后的状态，但这时的小戴敢拼敢打，主动失误还少。看着王世贤逐渐增多的主动失误，小戴基本将球都推向后场，凭借着自身的高稳定性在前后场的调动中不断得分，直至将比分追平后就一直紧咬住，没有被王世贤拉开差距。I've seen players in my home country that to talk. I'm trying to say there is situations in rallies where it shouldn't be used. Played a little bit, and you're behind in the rallies where you shouldn't use them. Yeah. That's why. And that's why you're. It's a little bit of momentum.Crowd responding. Yeah. Making fun of them. That's beautiful. Oh, good shot. She's given up with her little cries now. He wanted to respond. It's gone long. Oh, she's missed it.
在两人的你来我往中比分逐渐接近局点，小戴在这么紧张的时刻依旧敢于主动，在快节奏的多拍对抗中保持着高稳定，王世贤的球技毋庸置疑，但也有着不少的主动失误，可以看到同样是追求高质量出球的原因，在球路上与后期的小戴有着一定的相似度。第二局在王世贤的判断失误中被小戴惊险地守了下来，同时也开启了更加紧张刺激的决胜局，也是小戴职业生涯中首次令人称绝的堪称神之一手的强力逆转。在决胜局的上半局中，依旧是像第二局的情况一下，王世贤的实力依旧稳稳压住小戴一头。来到下半局后，小戴依旧没有保守打法，敢拼极限的边线和后场底线，多次打出球路莫测的回球。这个勾对角非常的漂亮，只是美中不足的是出了边界，此时王世贤的得分已经快速接近局点，但小戴依旧敢于大胆的往前勾对角和极限的后场底线，虽然伴随着多次的失误几乎将王世贤保送到局点前，却也造就了这一大逆转经典。本想加速打一个出其不意，但自身的主动失误却将比分再次送了出去。这次小戴没有退路了，但小戴终究是小戴，即使在这种情况下依旧打得非常大胆，让无数的球迷都心脏都快承受不住了。简直就是神之一手，这一手不仅打得王世贤都懵了一下，也成功守住了第三个赛点，成功将比分打平，几乎绝境的情况下硬生生地打出一条生路来，打得实在太漂亮了。
关键局的敢拼敢打，球路落点都异常的大胆，场面充满着惊险刺激，高超的球技，大心脏，敢拼搏，成功造就了这一大羽球女单经典。小戴的球路敢于打破常规，这才成功的在未来都成为羽坛的顶流。